哇！宠物螃蟹怎么抓？螃蟹就要向前走的，它发出声音像恐怖片，会吃人肉。蟹老板居然可以养，那就开始今天的从零开始养螃蟹篇。你知道虫虫危机吗？杜大鹏会帮你赶走蚊子、蟑螂、蚂蚁，清扫家里同时还让虫虫不敢靠近。天文有前后对比实测影片。Hello， 大家我是博，今天很荣幸邀请到三老海老板。Hello， 我是 Howard。既然都讲到蟹老板了，影片中会科普各种蟹，蟹老板就在其中。养螃蟹几年？6到7年的。哇哦！我会对螃蟹有兴趣。你会吃鱼、吃虾、吃螃蟹，你会听说有人养鱼，有人养虾，但是没有人养螃蟹。他们是类似都是可以吃的，为什么他没有人养它？是我就好奇它行不行呢？原来还是有人会养的，但是很小，想要跟人家不一样。对，就是这样。你自己吃吗？当然会，因为我要了解它嘛，尝试它的内涵。好像没什么感觉。抖了这装死。不好意思。和我这边有几种螃蟹了？如果是说是卖的话，大概是有3000种。我也想20种差不多吧。哇，螃蟹为什么叫螃蟹？听说了，以前有一个人呢叫巴结，他是第一个人吃螃蟹的，人们就感谢他，把螃蟹这个名字以他的读音、他的字来命名他这个动物。当某一天我吃了一个东西，大家就会叫那个回放。对，它的特征。螃蟹的话，通常会讲它们是石柱目，它有4对角，还有1对螯。基本上所有的螃蟹都是这个结构为主，它的眼睛就是凸出来，然后看的角度比较广，360度它都可以看得见。平时休息的时候，它会收起它的眼睛。它有耳朵？没有，很可怜，它听不见。有收在这里，它的须收进去了。对，须呢就是可以帮它嗅到很远的味道，因为螃蟹大多数都是吃腐肉、腐烂的那种食物。它用眼睛看不出来那是腐肉这样。它的眼睛的视力很差，所有的螃蟹都是靠脚去尝味道。它夹人。螃蟹很奇怪啊，它的脚呢都细毛，相当是人类的舌头，一边走就是相当于它一边舔。如果它踩到你觉得你可能可以吃的话，它就会夹你。还有它会尝试能不能放在口里尝试一下。夹过，不要夹了。夹了之后什么感觉？就是吃我的肉，好痛。都不见了吗？不见了。刚好有伤口，它受到那个味道。那个时候它刚好有伤口，它就直接夹伤口的肉来吃。对。比较好奇是它嘴巴里面好复杂，里面到底藏了什么？口气就相当是我们人类的嘴唇，就会尝那个东西能不能吃，然后才放进里面。听说螃蟹会叫。对，有一些螃蟹发情的时候，比如说中华沙蟹，会发出一个很特别的声音。什么声音？恐怖电影《咒怨》那个女鬼爬出来的声音。是只有那种螃蟹吗？寄居蟹也会发出这种声音，但是不知道它是在发情还是在害怕。很好奇他们走路速度快吗？比我们想象中要快一点。那它如果跑起来，你追得到吗？我能够追到它，但是很难抓得到。它很敏捷。前面那2只螯呢，就是用来吃东西嘛。有一些螃蟹呢，有一只手是非常大的，有一只手是很小的。是小的那一只吃东西，大的是没有那么灵活的。哦，那大的是拿来干嘛？泡妞。吸引了母蟹，比看谁的大这样子。我的大，攻击力不大，觉得好看而已。壳这么硬的作用是什么？甲虫一样，这个外骨的。是海里的蜘蛛吗？蜘蛛跟螃蟹是很近的一种东西，有一些土著嘛会烤蜘蛛吃。他们说蜘蛛的味道跟螃蟹一样。有趣的是，世界上有蟹蛛，也有蜘蛛蟹。世界上已知最大的螃蟹干式巨螯蟹蜘蛛蟹的一种，目前记录达4.2公尺，体重约20公斤，主要分布于日本沿海。鳃在哪里？壳里面的这一边还有这一边，是不是就是我们吃的时候一条条的那种三角形？对，鳃子要湿润有水，它才可能呼吸。那为什么陆地蟹可以在陆地上？平常它们都会在比较潮湿的地方。哦，这个三角形是什么东西呢？最尖尖的地方呢，其实就是它排便的地方。哦，对，这个部分呢，可以知道它是公还是母的。哦，圆圆的它就是母的，这一只就是公的。而尖的比较尖，旁边不圆那样。螃蟹为什么横着走呢？它的结构上呢，它的脚不能向前移动了，但是有一些螃蟹它会向前。哦，我们有一种螃蟹是陶瓷蛙蛙，小数会向前的一种螃蟹。哦，真的耶！接下来终于要介绍20几种宠物螃蟹了，但数量太多，为了好理解，我们把它分成4大类。第一种陆生蟹，顾名思义就是栖息于陆地上的螃蟹，最具代表性的有3种。第一种是恶魔蟹。恶魔蟹为什么叫恶魔蟹呢？因为你看它的眼睛嘛，邪恶的感觉。对呀，它的颜色也蛮恶魔的。
紫色，然后深红色那种，好多种组合。就有的身体是红的，脚是黑，或者是前面是紫的，后面是白的。它的特色就是对颜色比较多，小朋友也很喜欢。这一种的话，比如说小朋友很喜欢，但是会怕嘛，对，夹一两下就没了。这一种的话就是夹一两下也不会怎么样。这样子是合理不合理，给大家看的。不是平常的饲养环境。它会吃皮屑之类的。会它好像在吃我。有吗？如果夹一点，好吃吗？对应该放在我头上，比较多可以吃。某些螃蟹的确会吃皮蟹，这种行为被戏称为螃蟹修脚师。螃蟹有食腐食性，而海边生存不易，玩水游客脚上死并成为了螃蟹们的美食。要让螃蟹修脚也需要耐心，得在螃蟹出没的岩石附近待上20-30分钟。等螃蟹被你的脚气吸引之后，还是得保持不动，以防螃蟹被吓跑。等它们觉得安全，就会开始在你脚上觅食啦。也许你脚上堆积的污垢跟死皮都被它们修剪吃光。这个跟其他的还有什么特色？平常它的手是放在下面的，向下的习性就是会捡地下的东西。这种我们叫它就象手蟹。我是发现他们会吃一些手上的毛嘛，可能因为它野外的时候会吃一些苔藓，所以像它这是陆地蟹的话，就不需要水。也是需要水的。它们的甲像人类的手指甲，泡水的时候它会变软，它们脱壳的时候，它们就需要去泡水。魔鬼蟹的寿命从小到大的话，大概是4年左右。恶魔蟹就住在这里吗？对，好美啊！恶魔蟹本来住在河流边呢，比较容易养，不太需要太多水流。简单的方法就是留一个小小的水池。这个是20公分乘以20公分，这个空间大概养2-3只就极限了。空间不够，有一些螃蟹啊自断自己的手脚。下一种，这一种是叫冠氏圆轴蟹，台湾好像有一种是叫中横圆轴蟹。中横圆轴蟹是台湾目前体型最大的陆蟹，也是台江国家公园常见的物种之一。为什么它叫圆轴蟹呢？它很会画圆规，可能就是比较圆吧。它长得比较圆。对，还有他们会在泥里面画一个很大的一个洞，平时它休息躲在里面，吃东西的时候它就是跑出来的。这是可以拿出来的。可以吗？可以尝试一下。危险就不要。危险就要给观众看一下嘛。像这种螃蟹在家里面是不建议去抓它。对，平常我们在菜市场的时候会抓它的腹部，但是其实呢，它的手是可以咬到腹部。对，没错。还有，如果抓后面的话，它的手是可以反过来抓到的。哇！小心了，小心了！哇啊！要夹到了！抓它的旁边，这个方法刚好卡在它的2只手。你还可以去摸它的手，所以说你现在是当宠物在摸的。养熟了，它后来就会知道哦，你在摸它是没问题。大可以到多大？最大的话，它的背甲这一边可以到15公分左右。下面是同样的东西吗？对，它怎么变绿了？它的颜色表现不一样而已了。你这边最大的宠物螃蟹是圆轴蟹。对，就是它了。看它眼睛闭起来的时候是比较安全的，因为它没在看你。如果它是看着你的话，举高的手，我就会害怕了。刚才那一种是偏黄一点的，这一种是偏蓝的，还有一种颜色就是这一种偏红的那种感觉，暗红色。你看这个呢是哦，哇哦，不行，哇！圆轴蟹寿命，比如说这一种的话，没有研究说它最长的寿命，大家猜它4年左右。它也4年。大小无关。这一只也要给它多大的缸？家里面的浴缸。差不多啦。如果要它藏起来安心的话，比它高3倍吧。原生的环境下，它们可能会躲到1米深或者是更多的地方。下一种，煞蟹。哇，好小。好可爱哇！它横着走真的很 Q。这个就是切腹蟹。为什么它叫切腹蟹？因为它好像2只手大刀一样，放在腹部左右。还有一种说法呢，拜佛蟹，它有一种习惯，跑出来然后举起双手。所以说有时候会看到成千上百只在那边跳求佛这样。没错。然后呢，它们的螯是夹紧的时候呢，还有一个空洞的。它的螯呢，没有什么攻击的功能，它是捡沙子、吃上面的微生物，还有藻类啊。但是它也是会打架的，然后是没有什么伤害的。没有什么伤害。对。他就是在打架，还在抢老婆。斗一盘占他们的下洞，太靠近的时候，他会这样打架赶另外一只走。他们还要抢哦，动太近，你的邻居这样吵架，隔壁太吵，我要把他赶走这样。就是要大一点的地方，跟人一样。平常是住在沙滩上，会挖洞。对，大概就挖5公分左右吧。沙蟹为什么会是沙蟹？是因为它一定要住在沙子。主要是它挖洞会比较安全，因为它们太小，很容易被吃掉，所以他们要找个安全地方，随时都可能有一个地方给它藏起来。所以说把它拿到陆地上，它也不会死掉。
掉，不会死掉了。所以它们其实跟陆地蟹的身体构造、内脏都是差不多的。差不多的，沙蟹的眼睛会比较长，为什么它们眼睛要这么长？方便在沙滩上面看东西嘛。躲在它的洞里面，然后只透出眼睛来这样。潜水艇呢？只是看得比较远而已。对道潮蟹也是沙蟹，对，它的习性也是类食性嘛。这一只叫西瓜招潮蟹，它的纹就是西瓜纹。真的蛮像的。然后它肉是红色的。要看一下看吗？不用。沙蟹是这么小。有一些是比较大一点，大概一个手掌心这，比如说角眼沙蟹，还有一种叫中华虾蟹，它们都是比较会吃这种。沙蟹吃沙蟹，说那鹿蟹也会去吃鹿蟹吗？会哦，很多人问我不同品种放一起会怎样？还有他们都是有自己的地盘。另外这一种叫骨腔蟹，英文呢有人会讲它是 bubble sand， 因为它也是过滤那个沙子，会吃沙子，一直在下面吃，多余的沙子就会在上面团起来。差不多的时候它会放在地下。所以这是它的特色。对，它旁边就会一颗一颗球的那种感觉。沙蟹的环境散热，我们平常会混一些藻类的粉末放在沙子下面，吃的时候就会可以吸收到营养，没错。一定要有水吗？水的部分它也不会下去，其实没有也没有问题。保持沙子是湿的就对。对，没错。水生的特点就是它们都住在水里面嘛。对，大部分螃蟹也会上陆地上，但是它们偏向住在水里面。那陆地蟹就是它们大部分时间都在陆地上，但它还是可以到水里面去。对，忍者蟹，忍者蟹，对，像有一个忍者刀一样嘛，那个螯。脚举起来是什么意思？螃蟹比较紧张的时候，它们后面会举起来。威吓对，有时候它们太紧张，也是会把两只腿举起来。如果是举得太高的情况，会酸是不是？有一种可能他们是会吓死的，把自己吓死。我看淡水水生的那一种也是比较敏感，特别敏感哦。对，后面的脚也是会抬起来。对，而且他就吓到了，我们觉得好。这一种需要的氧气比较多，可能在水里面会死亡。对，密度太多，它们会缺氧。有一些偏水生的蟹，就是生活在那个比较急的河流，所以它们就需要氧气的。因为看它长得越来越像忍者。最大的特点，一大一小的螯，它是天生的。恶魔蟹或者是其他螃蟹，它长大以后可能有一只手会断过，然后它脱2次壳以后，它会重新长。所以有些手一大一小不是天生这样，是它手断过。对，没错。两壳蟹听说制作的方法，把那螃蟹所有的脚断去，强迫它想脱壳长回脚，马上冷藏，但是不会变硬啊。等于是拿着枪逼它脱壳，然后脱完之后就把它冰起来这样。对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原来软壳蟹是这样子，是不是讲一个很恐怖的故事？会不会很多人不吃软壳蟹？这个叫做拉拉蟹，拉拉蟹，你取的？不是，这个名字的原因，看它那个螯前面会有一段毛嘛，黑色的那边吗？对，它在水里面呢散开，像拉拉球一样。拉拉队的那个球。对，对，所以它叫拉拉蟹。这一种是生活在淡水跟海水之间交界处。对，所以海水跟淡水也可以养。它是直接泡在水里面。对，它的身体比较扁平，脚也是比较扁，适应那个河流，不会被冲掉。这种蟹会装死，我弄一下它，它会缩，然后反过来它是不会动的。我觉得它翻得过来啊。对啊，好厉害！看它们是其中一种会装死螃蟹。这个就是住在海水里面的蟹。它们如果离开海水会死掉吗？不会立刻死亡所以它去淡水就有问题。不能哦，一到淡水的话，它内脏适应不了。那海水跟淡水的渗透压不一样，对，所以它就会受到伤害。对，水生蟹会不断的喝水、吐水。它吐水了。它们呼吸就是这一种方法。那个是馒头蟹，真的长得像馒头啊。那个是什么？这个也是馒头。这个也是，这黑糖馒头。是差在外表长得不太一样的。对对，它的螯2个是不一样的，左右两边。它主要是吃贝壳、海螺，一个来拿住那个海螺，另外一个呢挖它的肉了。它那2片好像盾牌啊。它的螯是比较没用，但是它防御力很强。如果它配对到母螃蟹的话呢，遇到危险它会抱住螃蟹跑。它会抱住母螃蟹跑。哇，它好英勇哦。它只要看到我就抱着。那是土匪吧？是土匪。不是了，就是配对好那种。要先配好才可以抱。对。水蟹的饲养环境设备其实很简单，全部都是海水，下面一层沙子，水的氧气要足够。那他们吃的东西，螃蟹什么都吃。平常呢，我们都是喂虾子、虫子饲料。解决。把它夹住嘞！它夹住嘞！吃啊！好快哦！你在吃面包。哇，它撕开哎，放到嘴巴里面，它很
很有力气。平常我们不建议喂得太饱，它大得太快的话呢，很快就会死掉。喂得太饱可能会撑死，建议相隔2天才喂一次，喂不同种类的食物给它，不同的矿物质，它的颜色才会越来越漂亮。本集科普到这边，大家有猜到蟹老板是什么蟹了吗？蟹老板是哪一种螃蟹？也是沙蟹，跟美人鱼那个很像，特征就是眼球很高很大，然后一个尖尖的往下。你答对了吗？好的，今日好多謝心流蟹老板，老板那么帅，干嘛戴口罩？我女朋友不给了。哦，长太帅不能脱。Hello， 想要看到更多蟹的资讯的话，来这边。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身为一个居家公面，大扫除一定是必备技能。这次我们用的是超越各种超乎想象的毒打黄威，家庭主妇最怕的水沟。这边是有喷，这边是没喷。哎呀，水沟这块蛮厉害的。哇！呜！居家好男人最担心的哟。洗刷刷，洗刷刷。也没有到很费力就可以清洁好。过年时候带一罐回娘家给我妈。然后我帮你妈打扫。纳米星驱虫地板清洁剂，持续100倍使用，用量极省。镀膜型长效驱虫喷雾，喷在有虫虫的地方，虫虫不敢靠近。年前大扫除活动，频道专属优惠链接，不用折扣码，直接优惠给你。购买就送毒打龙红包，等你买2500再送限量红包。从明开始3分钟短片将 Live 上架10集了。现在打开 Live 选中间的 Live 后搜寻许博宇剪辑，就可以立即看短片。大家要记得追踪许博宇剪辑 Live 账号，精彩影片不错过。非洲的猎豹、那天走来走去哎。猎豹、花豹跟美洲豹。那个豹谁最会猎？我的答案，猎豹到底多快？世界上陆地跑得最快的一个动物。那它会干嘛？它现在在注视。其实花豹跟美洲豹是因为它们身上花纹而定。说猎豹的话呢，它的身我们叫猎豹，它很会猎吗？会猎，可是不会很厉害，所以它是不会很会猎豹。猎哦，我可以对对对对，跟他们打。因为他们有没有可能跑出来咬我？